一恋爱我会撒娇又耍赖，一恋爱我会体贴又关怀，让个性小事也变得浪漫，听冷笑话都能笑到哎呦，我怎么不知道？哎呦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我想讲一下，就是他常常就是就算没有喝酒，他没有喝酒，他还是会打电话接过来说：“喂，我在那。”微笑像有翅膀停不下来，大家来恋爱。A 比较好亲，但是他。所以我就是一个没有要的人，没有人要的人。怎么会呢？不然你手借给我。是不是喜欢我？你到底喜不喜欢我？对，好，我喜欢你。那我们要出去走走吗？真的喜欢我？你很鲁那你证明给我看。